在上个世纪七零八零以后，就是台湾最优秀学理工的都进到新竹科学院去，股票分红的制度把它绑死。所以那个时候我跟他们讲美，我就觉得好空虚，因为他根本听不下去。看他说你每天都十一点以后回家啊，对，我工作太忙，我就在职场上太忙。我说那你看到他一个五岁的女儿，你可不可以好好抱抱她？他说为什么？我说我希望一个五岁的女儿记得父亲的体温。那个人后来离开了这个企业，然后我觉得他真的感觉到什么东西了，就是你知道31.8岁刚好就是恋爱结婚生孩子的年龄，然后一个家庭里面最需要这个紧密的人际关系的时候，他全部陪在职场上。可是我觉得真是不值得，就是毁掉那一代人整个的一个人际关系。就是那个经济指数其实现在看起来好空虚好空虚。我觉得今天很多的大企业的这些职场里的高阶层的人，其实我相信他回到家应该有一个送待的空间给他，因为他在外面很可能都是竞争。那有什么时候你可以退下来，让自己保存更丰富的生命力，而且把外面的那个喧闹的或者过度奢华的东西能够放掉。人的压力太大的时候，我就跑到池上。那我是建议说，有没有可能以后的人类，他在都会城乡之间，他可以自己求一个平衡，可退可进。走，你今天走完了吗？刚才走了一圈。哇，我今天迟到。四年了，我2014年10月搬进来的，他们当时给我找了几个不同的地方。后来我选了这里，他们百思不解，他们就太简陋了吧，这么破烂一个房子。可是我的童年是在这样房子长大的，所以我一直有一个怀念，就觉得那个时候台湾的就是战后经济不好的时代，大概家家户户就是这个样子。这个是最近在台东的美术馆展的一个手卷，那手卷其实有一点像一个时间一样。我年轻时候是根本不喜欢这些东西的，我就是觉得梵谷太棒了，就是让你看了以后热泪盈眶的那种生命的爆发。可是你到某一个年龄，你会知道说生命不一样，就是过了春天以后不是花季，你怎么样让生命可以入秋入冬，那个是长卷的意义。没有看到原来谷仓的样子，你都不敢相信它会变成这样。原来很，因为它废弃了很久，所以很破旧，进来都是霉味。我想美学就是，其实就是记忆，就是你的身上不只是自己，其实是有一种文化的 DNA 的，那个东西不应该太快让它消失，消失以后人会很焦虑也很恐慌，因为他不敢相信什么了。那我想那个古代设计一个园林，那个路不是一条直路直绕的，它都有意义的，就是要你慢下来。我很喜欢看残荷，大概夏天感觉很不一样。像莫内很少画莲蓬啊，就是比如他画睡莲，大概都是他盛开最美的时候。就是唐宋的时候，其实已经在讲留得残荷听雨声，怎么样注意那个繁华过了以后，那个生命还是可以好的。我觉得那个是东方美学很强很强的部分。所以宋朝的那个干净洁净，反而是跟现代的设计就是我们讲 minimalism 极简主义，刚好结合在一起。他们现在年轻这一代就来自各地，然后就打成一片了，玩乐悠哉悠哉，真的另外一代的观念。
背包。老师，我背包卖完了。我知道啊，我每次来都卖完了。我可以跟你合照吗？我不要跟你拍照，拜托。他的颜值，他这样子稍微。那哪样最难？因为我们一般我们去容易，尤其我们做老师的，容易告诉别人听，往哪走，什么方向啊？我们容易犯这个错误。他没有，他不犯这个错误，就是他不做一个指导者，他甚至不做一个引导者，可是他告诉你听，你有多少的可能。我大概小时候我怕我爸爸，也是我不敢调侃，我也不敢跟他讲笑话，所以那个就僵在那边，就是父子的关系，或者我们今天职场里面主管跟员工的关系，其实都是僵在那里，好像少掉一个比较圆融的，可以用幽默的方法来度化的东西。我在大学里面，我还是大学生，亲自在现场听到林语堂最后的演讲。那个时候台湾还是威权时代，就一个一个长官上台演讲，你知道那个年代每个人都上了台就不下来，拼命的表现自己多重要。林语堂是文人，那当时他是最后一个被请上台，那个时候刚好流行迷你裙嘛，他就说我觉得男人的演讲最好像女人的裙子，越短越好，然后就下台了，全场高兴得不得了。可是他是用西方的幽默，其实很像禅宗，就是破一下这个东西，就是提醒一下大家你们到底怎么回事。我妈妈很疼我，我只要关在我房间里面，我在看什么少年维特烦恼，她就一直敲门，一下拿一碗鸡汤，一下拿一个什么吃的，她就老是要证明说这个孩子是不是很安全或者之类的东西。所以我才讲说母爱真是暴力，有时候父母疼爱可是不能不放手。台湾很严重哦，然后知识分子更严重，所以我觉得还是需要一点庄子，就是说逃出来吧。我母亲临终时我抱着她，让我知道说我多么希望她不要走，可是她就是走。那你一生都会碰到一个这样的时刻，当你拥抱一个身体抱到最紧的时候，其实是彻底孤独的，因为你会忽然发现说你根本其实没有办法拥抱一个身体，在性的欲望情感的欲望里，其实在逃避这个东西，不太愿意面对。我以前很喜欢在这边捡那个漂流的木头，我桌上的有一些，它就被虫蛀了，有好漂亮，我拿来做笔架呀什么的，因为它被那个时间磨过以后很不一样，跟人工雕的东西很不一样。那每天在这条大河前面看每一个船来往，它就是船过水无痕，所以我觉得那很像人生。我现在走这条路散步的时候，觉得跟所有的旁边30年我在这条路上走的东西在告别，不像自己年轻时候想到说告别原来是只是哀伤，其实它里面有喜悦。大概最难告别的是父亲母亲，可是也就告别了。那现在就是说跟这个身体相处了几十年，那现在怎么去跟他告别的这个快乐呢？